汽车费油的原因找到了啊！来，你过来看，这台车转速是1000多转，我记得刚买回来的时候呢，转速是700-800转，转速这么高，能不费油吗？哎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其实啊，就是发动机前面的节气门脏了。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很多人啊，一听说节气门脏了，就往修理厂跑，傻不傻？这年头人工成本这么贵，没个700-800能出得来吗？其实啊，清洗节气门特别的简单，咱们自己动手，3分钟就能搞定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呢就是节气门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安装在黑色盒子下面啊，咱们先把它拆掉，不需要任何工具，用手就可以。你看，这样拔掉之后放到一边，我们来看一下节气门啊。我去，看见没？节气门阀板周围这么多黑色的积碳，怪不得这么费油呢。为什么美国家庭啊都能自己动手保养汽车，而我们每年要在上面花费大几千块钱？有人说啊是他们动手能力强，我表示不服。要说动手能力，咱们不比老美强吗？接下来咱们就来清洗它。先打开钥匙门，然后啊找一块砖头，把它压在油门踏板上，这样节气门的阀板就会自动打开。找一瓶清洗剂，把它喷在毛巾上。这个清洗剂随便哪里都有卖的，也就3-5块钱一瓶。喷完之后，把它伸进这个阀板里面啊，来回的擦拭一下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节气门阀板周围的积碳如果太多的话，就会导致进气量不准。汽车电脑检测到进气量不准，就会加大喷油量，来维持发动机的运转。所以说啊，转速偏高，油耗增加。一般来说呢，建议咱们3-4万公里的时候去给它清洗一次。好，这就洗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？跟新的一样。接下来撤掉砖头，装回盒子，还是不需要任何工具啊，用手这样一按 ，OK， 这样就搞定了。现在啊，节气门已经清洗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转速能不能降下来啊！哎，我记得洗之前转速是1000多转，对吧？来，接下来咱们上车打火啊！3、2、1，打火！我们来看一下，降，看见没？还在降，已经降到700-800转了，这才正常嘛，跟新车一样了，油耗肯定能降下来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看好了啊，看到没有？新车买回来之后啊，这几个功能一定要记得设置，不然啊你就亏大了。尤其是最后一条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给车子通电。我们在这个车门上啊找到锁车键，长按5秒钟。当听到滴的一声响，车门自动落锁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啊，只要我们的车速超过20公里每小时，车门呢就会自动落锁。第二，把后视镜开关对准 R， 再挂入倒档，把后视镜调整到刚好能看到后轮轮胎的位置。以后啊，只要你一挂入倒档，后视镜就会自动下翻，防止轮胎刮蹭。第三，搬动玻璃升降开关5秒钟，这样啊，一键升窗和防夹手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升降车窗呢，只需要用手啊按一下就行，而且啊，当它检测到有障碍物的时候，还会自动下降，防止夹手。最后这个功能啊，经常一个人开车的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你看，咱们同时摁一下锁车键和解锁键啊，保持5秒钟不松。这样呢，只开启左前门的功能啊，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只要咱们摁一下解锁键，就只有左前门呢是能够打开的，其他3个车门啊是打不开的。你看，这样啊就再也不用担心坏人从后门爬进车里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你把这个机油盖一拧开，我就能让你知道你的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长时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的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车子打着火之后呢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发现有很大的吸力啊，那是你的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一坏，车子肯定还有点烧机油，你把废气阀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你拧开机油盖啊，检查一下机油盖背面是否有大量黑色的油泥。如果有大量黑色油泥的话，说明你这台车之前加的是假机油。咱们买二手车之前呢，一定要注意检查这里啊，否则买回去分分钟就要大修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你拧开机油盖，闻一下，如果有很浓的汽油味啊，说明你的车高压油泵坏了，你把高压油泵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拧开机油盖啊，检查一下机油盖背面有没有大量乳白色的液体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你把它直接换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五，车子打着火之后呢，你拧开这个机油盖啊，发现压力特别大，一直往外喷机油，说明你的车啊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买二手车的时候呢，这种车打死也别买。第六，车子打着火之后呢，发动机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你拧开机油盖，
声音又立马消失了。这种情况呢，一般是你车子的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你把它直接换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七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样的机油最好，别听那些修理厂瞎忽悠，他们只会给你推荐利润最高的。咱们呢，拧开机油盖，在机油盖的背面呢，都有最适合你车的机油标号，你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给大家总结了一张表，记得点赞收藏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哦吼！踩刹车！好，听见没有？一踩刹车就有吱吱的响声。我把车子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们都没检查，就跟我说刹车片该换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还不如去抢。说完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刚好有空咱们就来看看能不能自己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掉。这个呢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你们猜猜花了多少钱？如果待会儿真的是刹车片有问题的话，我就顺手把它给换掉。换的方法呢也特别简单，注意学，以后你们修车再也不会被坑了。先拆掉轮胎。来，你过来看这个就是刹车片，它安装在刹车分泵里面。接下来咱把这个刹车分泵给它拆掉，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刹车分泵下面的这颗螺丝给它拆掉，找一把起子插进去，往外一翘，让分泵回位，然后抬起这个刹车分泵。你们看，这2块就是刹车片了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分泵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了，咬住又转不动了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片给取下来。你们看，其实这个刹车片的厚度还可以至少还能再跑5000公里。就这上面有很多小硬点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一道沟来了。怪不得我刚才踩刹车的时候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呢。其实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只需要拿一块砂纸，把表面的硬点给它打磨掉，一响就会消失了。4S 店还让我换掉，实在太坑了。不过这个新的刹车片既然都已经买回来了，咱们就给它换掉吧。装刹车片呢，其实更简单，咱把这个刹车片呢对准上下这2个导槽，然后这样往里一推，这样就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里面这个也给装上。OK， 现在这2个刹车片已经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分泵给它放下来，然后装上螺丝，再用这个扳手把螺丝给打紧打紧之后呢，左前轮的刹车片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轮胎给它装回去。撤掉千斤顶，把这些螺丝都给它打紧，装回轮毂盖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那边的刹车片也换一下。OK， 这边已经换好了，接下来这一步特别关键，跟我来。刹车片换好以后，咱们一定要上车打火启动。注意了踩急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。OK， 这样刹车才能正常使用。好，现在刹车片已经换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就测试一下踩刹车，看看还会不会响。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不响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。哦吼，就记住了，转速越高，车子越费油。我记得我这台车呢，以前转速是700-800转。来，你过来看，看见没？现在我停在原地，转速到1000多转了。以前油耗呢是5-6个，现在11-12个都打不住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其实就是发动机前面的节气门脏了。走，去前面看看。很多人一听说节气门脏了，就往修理厂跑。这年头人工成本这么高，没个千八百个 W 能出得来吗？今天我就教你自己动手清洗节气门，以后修车就再也不会被坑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呢就是节气门了，它安装在行车箱下面。首先第一步，咱们拆掉行车箱，不需要任何工具，咱们双手就可以把它放到一边。哇，你看这节气门周围全是积碳，这么脏。如果节气门过脏的话，就会影响进气量和配油量，所以油耗会增高。那接下来咱们就来解决它。首先，咱们打开点火开关，然后拿出一块砖头压住油门踏板，这样节气门的阀板就会自动打开。然后找上一块抹布，拿一瓶清洗剂喷在抹布上。这个清洗剂呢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，哪里都有卖的。然后把抹布伸进去，把节气门给擦干净。哇，看见没？
这么脏。这个节气门阀板周围的积碳如果太多的话，就会导致进气量不准。其实电脑检测到进气量不准，就会加大喷油量来维持发动机的运转。所以说啊，转速偏高，油耗增加。一般来说呢，建议咱们3、4万公里的时候就给它清洗一次。OK， 擦干净了。接下来咱们上车撤掉砖头，最后咱们安回行李箱。OK， 老铁们，前面我已经全部安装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转速能不能降下来。哎，如果待会儿转速能够顺利降下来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哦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踩刹车挂 P 档了，大伙儿看，降，看见没？转速已经降下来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自动挡车下长坡到底应该怎么走？我要是不说，你肯定不知道。如果你把档位一直挂在 D 档，就算你不踩油门，车速也会越来越快。这个时候呢，你会下意识的踩刹车。但如果下长坡时啊，一直频繁踩刹车，就会导致刹车盘过热，甚至会刹车失灵，非常危险。今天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自动挡车下长坡的正确操作方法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其实啊，咱们只需要把档位呢这样挂入到 D 档，然后往右一推，变成 M 档的手动模式。这样在下长坡的时候呢，咱们就不用一直踩着刹车了，就可以防止刹车盘过热，避免刹车失灵。怎么样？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。看见没？偷油的。哎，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大白天在这偷油呢是吧？谁偷油了？这是我自己的车，你看车钥匙还在这儿呢。刚才我去前面那个加油站加油，结果油箱盖打不开了。我寻思说拿把螺丝刀先把它撬开，先把油给加上啊。打不开你也不能撬啊！你这样不但会刮花车漆，油箱锁还被你撬坏，你去修理厂不又得花钱吗？来，我告你一招，打开后备箱啊，在油箱盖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开这个小盖子，一拉，哎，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棕色拉绳，你看，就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。哎，这油箱盖还真打开了。这车我都开了5年了，这功能我还头一次听说呢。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都告诉你。就比如说你的车子挂不进档了，你看这里呢有个防尘罩，咱们呢这样给它拽开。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拿一把钥匙啊，对准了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看不用踩刹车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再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用久之后呢，卡顿死机，特别难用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摁住 menu 和电源键，同时摁住哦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怎么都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慌啊，咱们蹲下来。在这个左前门把手下方呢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，插进去，往上这样一翘，哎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这样一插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还有啊，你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千万别慌，你在后排座椅的这个靠背上找到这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用手这样一按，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在这个后备箱门板上呢，都有一个应急小机关呢。你看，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旁边轻轻一拨。哎，你要是没有车钥匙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啊。这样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一下知识。我真是服了你了，车机你开2天，后备箱给我弄的全都是水，都是水泡车了，也不知道给我清理一下。这2天不是下雨吗？我也不知道咋清理啊。你拿这个往这里这样一捅，水不就顺着从这流出来了吗？哎，其实这只是车上的一个排水孔，像这种排水孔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；第二，后备箱排水孔；第三，天窗排水孔；第四，油箱盖排水孔；最后前机舱排水孔。怎么样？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。快来看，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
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。好，然后清洗它。咱们去厨房啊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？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给您系列切支持。你以为汽车的油箱盖只是用来加油的吗？不，你错了。其实啊，它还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花1分钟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加油盖，不知道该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车漆；上面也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别着急啊，你过来看。这里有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我们只需要把加油盖往上这么轻轻的一插就 OK 了。第二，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突然有一个故障灯亮起了，这个时候啊，别着急跑到修理厂，你过来看。咱们呢打开这个油箱盖，检查一下加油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没给拧紧，看见没有？这个就没有拧紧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有拧紧的话，可能会导致故障灯亮起。我们只需要把它这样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不知道自己的车该加多少号汽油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这里人家都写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第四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见没？这里有个小孔，它其实是油箱排水孔，我们一定要去定期的拿个小棍儿这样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最后啊，咱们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怎么都打不开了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来，我们呢打开后备箱，呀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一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咱只要把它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然后一拉，小窗口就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啊，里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到没？就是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 ，OK， 你再去那边看看，怎么样？油箱盖也打开了吧？哦吼，快来看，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。好，然后清洗它。咱们去厨房啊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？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给您系列切支持。看见没？偷油的。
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大白天在这偷油呢是吧？谁偷油了？这是我自己的车，你看车钥匙还在这儿呢。刚才我去前面那个加油站加油，结果油箱盖打不开了。我寻思说拿把螺丝刀先把它撬开，先把油给加上啊。打不开你也不能撬啊！你这样不但会刮花车漆，油箱锁还被你撬坏，你去修理厂不又得花钱吗？来，我告你一招，打开后备箱啊，在油箱盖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开这个小盖子，一拉，哎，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棕色拉绳，你看，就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。哎，这油箱盖还真打开了。这车我都开了5年了，这功能我还头一次听说呢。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都告诉你。就比如说你的车子挂不进档了，你看这里呢有一个防尘罩，咱们呢这样给它拽开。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拿一把钥匙啊，对准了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看不用踩刹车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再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用久之后呢，卡顿死机特别难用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摁住 menu 和电源键，同时摁住哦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怎么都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慌啊，咱们蹲下来。在这个左前门把手下方呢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，插进去，往上这样一翘，哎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这样一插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还有啊，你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千万别慌，你在后排座椅的这个靠背上找到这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用手这样一按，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在这个后备箱门板上呢，都有一个应急小机关的，你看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哎，你要是没有车钥匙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啊，这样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一下知识。汽车费油的原因找到了啊，来，你过来看，这台车转速是1000多转，我记得刚买回来的时候呢，转速是700-800转。转速这么高，能不费油吗？哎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其实啊，就是发动机前面的节气门脏了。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很多人啊，一听说节气门脏了，就往修理厂跑，傻不傻？这年头人工成本这么贵，没个700-800能出得来吗？其实啊，清洗节气门特别的简单，咱们自己动手3分钟就能搞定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呢就是节气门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安装在黑色盒子下面啊，咱们先把它拆掉，不需要任何工具，用手就可以。你看，这样拔掉之后放到一边，我们来看一下节气门啊。我去，看见没？节气门阀板周围这么多黑色的积碳，怪不得这么费油呢。为什么美国家庭啊都能自己动手保养汽车，而我们每年要在上面花费大几千块钱？有人说啊是他们动手能力强，我表示不服。要说动手能力，咱们不比老美强吗？接下来咱们就来清洗它。先打开钥匙门，然后啊找一块砖头，把它压在油门踏板上。这样节气门的阀板就会自动打开。找一瓶清洗剂，把它喷在毛巾上。这个清洗剂随便哪里都有卖的，也就3-5块钱一瓶。喷完之后，把它伸进这个阀板里面啊，来回的擦拭一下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节气门阀板周围的积碳如果太多的话，就会导致进气量不准。汽车电脑检测到进气量不准，就会加大喷油量，来维持发动机的运转。所以说啊，转速偏高，油耗增加。一般来说呢，建议咱们3-4万公里的时候就给它清洗一次。好，这就洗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？跟新的一样。接下来撤掉砖头，装回盒子，还是不需要任何工具啊，用手这样一按 ，OK， 这样就搞定了。现在啊，节气门已经清洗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转速能不能降下来啊。哎，我记得洗之前转速是1000多转，对吧？来，接下来咱们上车打火啊，3、2、1，打火！我们来看一下，降，看见没？还在降，已经降到700-800转了，这才正常嘛，跟新车一样了，油耗肯定能降下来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来，你过来看。很多人啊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只是用来加油的，不，你错了。其实啊，它还有5个隐藏功能。今天啊，花1分钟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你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加油盖以后啊，不知道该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；上面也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别着急啊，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个小孔，看见没？
它是油箱盖的支架，你只要把这个加油盖啊往上这样一插就 OK 啦。第三，来你看到这个小孔没？它其实是油箱盖排水孔，我们啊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不知道自己车加多少号汽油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这上面都有最适合你车添加的汽油标号，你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第五，你去给轮胎加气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乱加，加的太多容易爆胎，加的太少又费油。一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这里有最适合你车的胎压，你按照这个加就 OK 啦。还有啊，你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怎么都打不开了，你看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来，咱们呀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有个小的窗口，你要把它往旁边轻轻的一拧一拉，哎，小窗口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啊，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咱们要给它轻轻的一拉。好，再给你们看看。看见没？油箱盖就打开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大伙儿，看见没？排气管一直突突的冒黑烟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其实车主呢，在外面的修理厂啊，已经清洗了节气门，更换了机油，更换了火花塞，钱是花了不老少，问题一点没解决。其实啊，他们就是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。咱们把它拆出来看看。先拔掉插头 ，OK。我们用一只手呢抠住这个卡子，用另外一只手这样轻轻的一抬 ，OK。这个传感器啊就可以取出来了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我找到了，来，你过来看，看见没？这上面有这么多的油泥，把它的头都给糊住了，怪不得排气管一直库冒黑烟呢。那现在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免得白花冤枉钱。来。找2张纸巾给它铺在地上，然后拿一瓶清洗剂来清洗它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清洗剂呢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，到处都有啊。这个传感器啊是用来测量进气温度的，并把它转化为电信号传递给电脑。如果它出现故障，电脑收不到正确的喷油信号，就会增加喷油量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说排气管会冒黑烟。OK， 现在已经清洗完了。哇，你过来看，看见没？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？咱们呀现在就把它装车，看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装起来呢也特别简单，把这个传感器呢这样一推 ，OK， 这样就装好了。最后把插头给插回去 ，OK。前面呢已经全部安装完了，老铁们，接下来我就上车启动，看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来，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问题能够顺利解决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啊！你去后面看好了啊！来，3、2、1，大伙儿冒了吗？没有，我再踩几脚油门啊！冒了吗？没有，我再试一下。冒了吗？没有。好，怎么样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吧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踩刹车。好，听见没有？一踩刹车就有吱吱的响声。我把车子啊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们都没检查，就跟我说刹车片该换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还不如去抢。说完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刚好有空啊，咱们就来看看能不能自己把这个问题啊给它解决掉。这个呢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你们猜猜花了多少钱？如果待会儿真的是刹车片有问题的话，我就顺手把它给换掉。换的方法呢也特别简单，注意学，以后你们修车再也不会被坑了。先拆掉轮胎。来，你过来看啊，这个啊就是刹车片，它安装在刹车分泵里面。接下来咱把这个刹车分泵给它拆掉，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刹车分泵下面的这颗螺丝啊给它拆掉，找一把起子插进去，往外一翘，让分泵回位，然后啊抬起这个刹车分泵。你们看这2块就是刹车片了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分泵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了，咬住又转不动了。这个啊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片给取下来。你们看，其实这个刹车片的厚度啊还可以啊，至少还能再跑5000公里。
就这上面啊有很多小硬点啊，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一道沟来了。怪不得我刚才踩刹车的时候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呢。其实啊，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只需要拿一块砂纸，把表面的硬点给它打磨掉，异响就会消失了。4S 店还让我换掉，实在太坑了。不过啊，这个新的刹车片既然都已经买回来了，咱们就给它换掉吧。装刹车片呢，其实更简单，咱把这个刹车片呢对准上下这2个导槽，然后这样往里一推，这样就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里面这个也给装上。OK， 现在这2个刹车片啊已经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分泵给它放下来，然后装上螺丝，再用这个扳手把螺丝给打紧啊。打紧之后呢，左前轮的刹车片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轮胎给它装回去。撤掉前引顶，把这些螺丝啊都给它打紧，装回轮毂盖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那边的刹车片也换一下。OK， 这边已经换好了，接下来这一步特别关键，跟我来。刹车片换好以后，咱们一定要上车打火启动。注意了啊，踩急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。OK， 这样啊，刹车才能正常使用。好，现在刹车片已经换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就测试一下踩刹车，看看还会不会响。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不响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习知识。哦吼。